海關倒破兩宗毒品案，分別檢獲懷疑大麻花和懷疑冰毒，約值7000萬。海關去年除值在1160箱由加拿大海運到港，冒稱是即食現麥片的貨物入面，發現有100箱藏有共110公斤懷疑大麻花，約值2240萬，並在星期四採取行動，在元朗和上水分別拘捕一個16歲無業男人和34歲冒稱任職貨車司機的男人。海關今個星期一又在機場一批由墨西哥抵港，冒稱是太陽能板的貨物入面，檢獲63公斤懷疑冰毒，約值4700萬，拘捕一個36歲物流公司負責人。